Hello，大家好，这里是加密阿尔法，欢迎来到我的频道。马上就要五一节了，祝大家假期玩得开心，快快乐乐最重要。接着奏乐，接着舞。今天呢，我们就利用这个重要的时间讲一讲比特币现在走到什么位置，它未来可能会走向什么样的结果。在开始盘面之前呢，我们先来看一下宏观消息面。那先来说一下美伊战争。美伊战争方面呢，双方还是在一个密切谈判中，谈判呢并不是特别友好，双方呢有点各不相让。川普今天又硬气了，说在核武器问题解决之前呢，他是绝对不会解除伊朗的海上封锁，还对外宣称伊朗的经济呢正在崩溃，伊朗货币毫无价值，意思就是伊朗撑不了太久。如果双方谈不拢，那有一件事情一定是利好的，那就是什么石油。所以昨天呢，我们可以看到原油的价格又开始上涨，而且是一个加速上涨。油价上涨最大的问题就是有利于通胀，不利于降息。那说到通胀呢，我们就不得不提一下昨天公布的利率决议啊。美联储主席鲍威尔在昨天晚上发言，明确说明这个通胀最近呢还是持续上升的，失业率呢变化其实也不大，经济也算撑得住，所以降息呢就不出意外的保持了以前的利率，没有任何下降。那这一次呢是鲍威尔在任期间最后一次利率决议了，那下一次利率决议是在6月25日，会不会降息呢？大概率也还是不会的。我们来看一下 Fed Watch 显示的数据啊，就下一次降息的概率是多少？那不会降息维持原基础概率的话是 96.9% 啊，就很高的概率了。所以今年上半年的流动性大家就不要去想了，不会有充沛的流动性，也不支持大量的资产上涨。即便是下一任美联储主席凯文沃什是个力挺加密货币的人，但是对着油价飙升、通胀压力加大，今年这一整年降息的概率都会打一个大大的问号。那为什么比特币在触碰到不会降息的消息的时候，虽有下跌，但也反弹回来了一部分？因为很大程度上，它的消息是被提前消化的，因为它已经提前反映了不会降息的既定事实。宏观面我们就说到这，接下来来到盘面，先看一眼比特币。比特币在昨天呢收了一根糖葫芦线，上影线非常长，下影线也不短。那这样一个线型呢，就是明确的下降，趋势跌破线之后的回抽受到压力，那收场上影线又跌回，叫做回抽无力。虽然目前看似好像还是在横盘，在这里呢没有跌下去，但是各方面的指标已经显示这是一个死叉的空头排列，可以暂时下一个结论，就是下跌趋势呢可能刚刚打开。加密货币市场内部也能反映市场真实情绪的衍生品筹码面，我们来细致聊一下比特币期货市场的动向。就在昨天这一波冲高回落过程中，比特币期货的资金费率出现了一个非常危险的信号。很多刚进币圈的小白，他可能不懂什么是资金费率，我用通俗易懂的方式跟大家解释。在永续期货合约市场里，如果做多的人太多，多头就要付钱给空头，反过来如果做空的人太多，空头就要付钱给多头，那这个付出去的钱就反映在资金费率上。现在资金费率由负转正，这代表什么？代表市场上做空的力量开始平衡于做多的力量，这反映出目前市场的专业交易员和主力机构对于比特币后市抱着极度谨慎的态度。但是资金费率的柱体不高，它有可能就是仍然有可能转变成为负的资金费率，这就是会演变成非常悲观的看跌情绪，大家都会觉得大盘还要继续往下砸，所以都在疯狂的布局空单，这是一个绝对不容忽视的危险讯号。除此之外呢，我们来看一下比特币短期持有者已实现盈利图。根据这个图我们可以看到，随着比特币价格上涨到8万附近，短期持有者的获利了结呢是有所放大的。他们在获利出逃的时候呢，买方的量其实并没有那么足，所以大家可以看到这一波下跌呢是一个获利盘出逃的必然事件。而且这波活跃用户呢一定是美国用户。我们来看一下 Coinbase 溢价指数的1小时图，在比特币这个短线下跌过程当中，即使它出现短暂的反弹， Coinbase 的比特币溢价指数呢一直都是红的，就意思都是负的，这就证明他们卖的多。那亚洲交易市场比较萎靡，大家都懒得动，但是美国这边的用户呢还在独领风骚。好，我们回到盘面来认清一下局势啊，就是小规模的话它确实是跌破了，再走一个震荡下行的通路，但是呢即便它下跌，我们在这个大级别也就是大规模震荡上行的平行通道还没有任何情况的打破，所以接下来即便有就是说继续下跌，我们也不用过于的恐慌。那我们注意看一下这个平行通道嘛，它属于是触摸到平行通道的顶端，然后现在开始到就是下跌。那会不会下跌到这个底部呢？我们不好说，因为底部的话价格落在6万8哦，但是上方呢是有明显的一个压力位的，就是它的阻力位。比特币在上方7万7、7万8美元这个区间有极度沉重的筹码阻力，想要一次性突破的话难度比登天还高，所以它昨天晚上不仅没有突破7万8继续向上冲，反而像一根自由落体的石头一样开始疯狂下杀，直到昨天深夜价格一度跌破至7万5千。那这个冲高回落的画门走势其实就证明了一件事情就是说突破7万7美元这个动作呢，是一个精心策划的诱多假突破。
你再去对比一下，为什么美联储会议的时候，比特币是不是借着消息发布的时候市场波动顺势砸盘，把那些做多的高倍杠杆散户连根拔起，引发连环爆仓，进一步加速了价格的下跌，也进一步说明上方的抛压极度沉重，短期内想要再次突破，必须要有天量级别新增资金进场才有可能，但是在目前的总经环境下，这几乎已经变成不可能完成的任务。那既然上攻的无望，我们就要防范价格继续向下寻找支撑。短期内，我们下方的防守生命线必须密切关注74000到75000这一个支撑区域。这个区域的话是前期筹码密集换手的地方，有一定的支撑力道。但是还是要给你敲响一下警钟，如果74000到75000这个防线跌破的话，就是空头以大实体黑 K 有效跌破，后果的话还是不堪设想。因为下方将会失去强有力的支撑屏障，价格的话将会由洪水一般直接打开通往70000美元整数大关的下跌大门。到时候市场又会迎来一波惨烈的爆仓潮。当然，做交易永远不能一厢情愿，我们要随时防止意外事件的发生。如果市场突然传出我们无法预知的超级大利好，导致比特币出现强势的反弹，并且带着巨大的成交量，以实体大红 K 有效突破并站稳77000美元之上，那这个也不是不可能啊。所以开头我说放假就好好休息。今天的话，这个视频不是给方向，也不是给策略啊。如果哪一天它下行跌破这个上行通道，我有种预感，比特币可能会进行终极一跌，那也就是我们进场抄底的时间。虽然到时候说你如果买入比特币，肯定会被别人笑话，因为别人觉得比特币跌到这个位置的话，也没有人去理它。但是呢，如果你能顶住这个压力，我个人是觉得随着底部慢慢的吸筹之后，会给到你不错的回报。最后做下风险声明啊，本期视频绝不构成任何实质性的投资建议。加密货币市场是一个充满极高波动性和不可预测的高风险市场，在这一天之内资产腰斩或者翻倍都是稀疏平常的事情。所以荧幕前的各位，请你在做任何交易决策之前，务必要做好严格的风险控制，不要盲目听信市场上各种疯魔情绪，不要轻易的去尝试高倍数合约杠杆，更不要把你无法承受损失的资金投入到这个市场中。在目前这一种极端总经环境下，留得青山在，不怕没柴烧，保住本金永远是你活下去，并且在未来赚取利润的第一顺位法则。讲到这里，使用我们视频下方交易所注册链接进行注册，永久享受到最高手续费减免，还有众多新人福利。近期仍在坚持 OKX Sport 的小伙伴，可以使用我们的专属减免优惠码，这样刷交易量可以有效避免不必要的损耗。如果还没有 Get.io 的账户，可以使用我们的注册链接，这是我们为大家准备的福利。在注册的时候，记得绑定一下我们的专属邀请码，这样你可以获得20%的终身手续费返还。Bybit 交易所现在新用户注册满手优拿到爽，一鱼多吃福利多。也可以关注一下我们在币安广场的账号。同样，如果自己在玩币安广场，多进行积极的发帖和互动。为什么呢？因为币安广场内置的一些空投活动，通过简单的参与，比如说转发帖子、关注，然后以及是发内容和文章，都可以得到相对应的积分。那这些积分的话，都是他给到奖励的凭证。在做这些任务的时候呢，也不要忘记我们阿尔法指标平台每日签到和观看视频。这些积分的话，都是空投简要的唯一要素。我们正在积极推动空投